我老朱啊，最喜欢吃东西。哇，有机会我要吃遍全天下的所有好吃的东西。各位听众朋友，其实我很意外，我在2006年啊得到青少年的这个小金钟，小金钟啊，因为那个时候分大金钟、小金钟，小金钟针对就青少年儿童的嘛。可是那一年得到了音效奖，我演猪八戒，看不出来。对，因为那么瘦瘦的猪八戒太不可思议了。但是我如果学一小段声音，你可能可以感觉说，从广播的感觉来讲，的确像猪八戒。如果有什么好吃的，告诉我老朱，我会好喜欢，好高兴啊！哇，在那个年代的广播人都很不简单啊。现在的很多的音效其实都可以透过电脑来制作，来放送，但是在当年呢，都是靠这些播音员呢自己想办法能够完成所有的一些这个音效的呈现啊。所以我觉得在那个年代能够得到音效奖更是不容易了，少了电脑的辅助，可是呢却多了人的用心在里面啊。